小猫咪，听南方人说这猫肉是酸的，我也想尝一口。先别激动，如果你能证明你是一条狗的话，那我就不吃你。哎呦我的妈！告辞。找老吴呀！啊，老吴在厨房修热水器嘞，我去看一下修好了没有啊。老吴，这热水器你修了半天，到底能不能修好呀？威哥，这好像有点严重啊！你要是能修好的话，我给你加30袋小鱼干。不行，至少要80袋小鱼干。切，你这要求太高了，我出不起。那算了，你换下家吧，这工作我干不了。哎呦我的妈！哇，好香呀！还没睡够。我去，就想尝一口咋了？哎呦我的妈！这口咋这么干？哎，这球好白呀！哼，还算你识相。哇，宝贝，好香啊！你身上真的好香啊！我说你们两个要秀恩爱，给我滚去房间，不要在我面前碍我的眼。哼，他除了弄了我一身口水，还能干啥？没用的东西。没关系，大不了我今晚多吃点枸杞。哼。哎呦我的妈！哥哥有点上头。那个味道怎么样呀？我是真的很爽口，你还笑得出来？信不信我明天离家出走？那个，我去给你买小鱼干啊。信息不回，电话也不接，你昨晚到底在干嘛啊？媳妇儿，我昨晚在朋友家斗地主，你信不？什么？斗地主？是2人斗地主吧？媳妇儿，你别打了，媳妇。昨晚我真的在斗地主，斗地主，斗得还舒服吗？斗得还满意不？那个一定要忍着，千万不要还手。是当媳妇儿的本来就不讲道理，咱呀忍耐一点就行。哼，听见没有？叫你给我忍着！我是真忍你很久了啊！都说了我在斗地主。不听话，让你不听话。哟，那个又在教训你儿子呢。你妈不在，给我老实点。行了，别凶了，你教训你儿子吧，我不反对。但是孩子他妈在那里看你半天了，你不知道呀？那啥，我跟孩子闹着玩呢。老吴，小黑，新鲜的小鱼儿想吃吗？谁要是用心求我的话，我就给谁吃。切，不给妈的，我才不求你嘞。嗨，小黑不吃算了，老吴你来求我，我给你吃。妈，我要吃，维哥，我求你了，你就给我吃吧。我都3个月没吃到小鱼干了，维哥，我再次求求你，你就给我吃吧，我还能干活。老吴表现不错，来给。没出息。哎呦我的妈！你们两个呀，就别看了，这么大，你俩敢吃吗？我看呀，待会儿随便动一下也会吓死你们。哼，怎么可能？你在无中生有，暗度陈仓，凭空想象，凭空捏造，无言无语，无可救药。面对疾风吧！天下武功，唯快不破呀！好快的腿法呀！敢问阁下这是什么招式？这叫俯身无影脚。哎呦我的妈！哇塞，好大的2条鱼，我怎么下手呀？小慧，你干什么？又想偷吃我的鱼？没有嘛，我就想尝一下这个鲜鱼汤。切！我告诉你呀，这次这2条鱼口不一般，它可吃不得。什么吃不得？我才不信，全是鱼都归我吃。哎呀，说了你还不信？但是你这光用嘴可是不行的，有本事你用爪子伸进去试试。
好嘞，那我就不客气了，上来上来，小鱼儿乖乖给我上来上来上来！啊！救命啊！啊！救命啊！我靠，什么情况？我就说嘛，你不信，现在知道后果了吧？哎。就知道吃好吃的，不能惯着他。哼！你来干啥呀？哎呦我的妈！都跟你说了要减肥要减肥，你看小花都胖得跟猪一样了，还想吃肉？哼！啊！谁说的？快扶我起来，我还能吃。哎呦我的妈！猫哥，你就别闻了，他都3个月没刷牙呢。不是吧？臭死了！哎呦我的妈！那么说了你还不信？哎，老吴，找我干啥嘞？老吴，你怎么又躲到这儿来了？走，给我洗澡去。哎呀，又不是第一次洗澡了，给我听话一点啊！等一下，我先去接个电话。喂，哥们儿，什么事啊？打游戏？什么游戏啊？好，我立马上线。大哥？什么大哥？我还想玩会儿呢。坏了，是老吴还在洗澡呢。哎呦我的妈！瞧瞧人家的小猫咪都快成超人了。再看看你们2个，要是谁能跳得过来，今天我奖你们30条小鱼干啊！小黑，赶紧过来想办法，有小鱼干吃了。这咋过去呢？我看你们2个呀，就比白费力气了。今天这小鱼干呀，肯定是没法吃喽。看我的！什么嘛？小慧，你在干啥呢？走，去帮我抓老鼠。我才不抓老鼠嘞，我要吃鱼。你别笑。威哥，老鼠在哪儿嘞？哟，你还挺机灵嘛！要不这样，你只要把那老鼠抓住了，我不但不罚你，还有奖励。